机器人看着地上诡异的红点，想要伸手去抓，却什么也没抓着。突然，四周开始剧烈震动，抬头一看，竟发现天空降下一团火焰，吓得他赶紧挖个洞躲进去。等待恢复平静后，他颤颤巍巍地望向外面，发现一艘巨大的飞船降落在面前，紧接着，舱门里出来一个小白四处扫描着，好奇的他看得非常着迷。此时，飞船再次启动，伴随着巨大的火焰，他又挖出一个洞藏了起来。等飞船离开后，才慌张地探出头来，他看见小白在天空翱翔着。700年过去，这是瓦力第一次看见同伴。可就在此时，石子不小心发出的声响让小白瞬间警觉起来，好在靠着瘦小的身躯才躲过一劫，但却仍然心有余悸。此时的小白继续在城市中探索，瓦力一路尾随其后，同伴小强决定先上前探路，却遭到猛禽一击，好在生命力顽强，没有成为炮灰。小白看着眼前的小强有点好奇，于是伸出手发起邀请，随后小强在他身上一顿乱爬，这把暗处的瓦力都乐出了声。但很快迎接他的是两发炮弹，瓦力直接被吓得缩成一个盒子。小白上前查看，然后打开扫描仪，发现没有异常后便转身离开。再次死里逃生的瓦力露出无奈的表情，但依然心有不甘，一路跟了上去。晚上，忙碌一天都没有收获的小白对着四周疯狂发泄，然后安静地看着眼前的杰作。暗处的瓦力瞅准时机，悄悄来到小白面前。可小白的一个回头就把他吓倒在地，瓦力表示自己是垃圾清理者，并实地操练了一番，接着询问小白来这里的目的。就这样，瓦力和伊娃成为了朋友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场沙尘暴汹涌袭来，意识到危险的瓦力想要告诉他，无奈的瓦力只能缩成盒子，伊娃则被巨大的沙尘暴包围。危机时刻，瓦力及时把他拉进了自己的房间，这才躲过一劫。此时的瓦力翻找着宝贝，然后拿到伊娃面前。接着瓦力拿出解压泡沫，但伊娃手速太快，没能撑过3秒，即使是烧脑的魔方也就转个身的时间就被拼好了。瓦力只好打开电视，想要邀请他一起跳舞。伊娃见状，这一跳差点让房间原地散架，既然不能跳舞，那就玩爱的魔力转圈圈。但伊娃转速太快，瓦力被直接转飞出去，甚至连眼睛都坏了一只。好在仓库里最不缺的就是配件，没一会功夫眼睛就重新组装好了。伊娃见状，只好在旁边拿起一个打火机摆弄着，火光照射在伊娃脸上，瓦力看得很是陶醉。伴随着电视音乐的衬托，他鼓足勇气想要去牵伊娃的手，瓦力依然没有气馁，决定把那株植物拿出来给伊娃欣赏。可令他没想到的是，伊娃扫描完植物后竟直接僵硬在原地，接着打开身体的储藏室把植物收了进去，然后就进入了黑屏状态。瓦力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事，以为是没有电所导致的，便将伊娃放在房顶用太阳能充电。然而日出到日落，伊娃还是一动不动，但瓦力也不愿离去，就这样默默守护着。时间一天天过去，就算是暴雨天呼吸被雷电劈中，也要为他撑起一把伞，甚至沙尘暴来袭，宁愿自己被沙土掩盖，也要用铁桶保护他。瓦力尝试着打开他的充电口，可刚准备接电线，就被伊娃的保护机制给击飞。即使他变成植物人，瓦力还是没有放弃，于是在他身上挂上彩灯，希望能带他看看这世界美好的一面。两人一起划船漫步在城市中，瓦力用激光在垃圾桶上刻上瓦力爱伊娃的诺言。夕阳余晖下，瓦力成功牵到了伊娃的手。随着时间一天天过去，伊娃依旧没有任何好转，瓦力只能继续自己的工作。可就在这天，大地突然出现剧烈晃动，那艘飞船把伊娃给收了回去。瓦力见状拼命的追赶，好在飞船启动的那一刻成功抓到了外壁，瓦力也跟随着飞船来到母舰里，并且还发现这里有许多和伊娃长得一样的机器人。